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麦麦小厨。今天我们来做一个煎牛肋骨肉。我们看到今天这个牛肋骨上面带的这个肉比较厚，我想用2种方法来做。第一种呢，就是把这个肉切下来，我们可以看到雪花很漂亮，我们就直接用黑胡椒来煎一下。然后剩下的牛肋骨呢，我们就用法式红酒的做法来炖一下。我们来看看怎么样。这是我已经处理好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骨肉分离了哈。其实牛肋骨上还是有很多肉剩下的。今天我们只需要准备很简单的几样东西，像黄油、迷迭香，还有黑胡椒和粉盐。我们先在这个牛肉上面均匀的撒上粉盐和黑胡椒，然后让这个肉腌制个10到15分钟就可以了。这时候我们用热锅来融化黄油，放入2根迷迭香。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迷迭香比较瘦弱，因为这个迷迭香是我自己种的，但是香味儿还是很浓的。我们先放入2片牛肉，然后压在这个迷迭香上面，使它的这个香味能够更加充分的释放出来。我们陆续的放入牛肉，煎到一面变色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进行翻面。等到肉的2面都已经煎制成了这种金黄的颜色，我们就需要把它从锅的中间挪开，挪到边上去。中间的位置我们来继续放入新的肉。这个肉比较厚，所以侧面呢，我们也可以把它立起来煎一下。按照这个顺序呢，我们这些牛肉全都下锅了。我们要记得先放进去的是哪一个啊？有一半的牛肉已经煎好了，出锅了，然后剩下的一点空的位置，我们放进来3根芦笋。外焦里嫩的牛肋骨肉就煎好了，我们切开来看一下，哇，肉汁都锁在了里面。我们每天都会带来一款新的家庭美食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点赞订阅，我们明天见。